动力就医开始的时候，我们什么病都治，啊，中风也用，这个腰颈椎病、腰椎病也用，肩周炎也用，啊，膝关节疼痛、肘关节疼痛，甚至都用，还用在一些内科病，啊，都在用。但是通过我们几年的临床实践以后，我们总归纳出来，就是我总结出来了，这个主要是以治疗脊柱相关疾病为主的一种好的治疗方法。颈椎病落枕颈椎间盘突出症、颈源性的眩晕、颈椎的退行性病变、背部颈背腰部的肌筋膜炎、腰椎病、腰椎间盘突出症、腰肌劳损、腰三筋突综合症、腰部的肌筋膜炎、腰扭伤、强直性脊柱炎、脊柱的小关节功能紊乱、坐骨神经痛、梨状肌综合症。用这个动力灸棒治疗，用动力灸治疗效果都非常好，特别是在我们治疗，就我们有两项科研课题在省里面立项，而且出了成果的。一个课题是动力灸治疗椎动脉型颈椎病，疗效完全肯定，其像急性期的病人因为眩晕路都不能走的疼痛，我们给他治疗的时间就是三次他能够完全康复。还有一个课题就是动力灸治疗腰椎间盘突出症，那么这种方法治疗是非手术治疗的，就是保守治疗的一种比较好的治疗方法。我们治疗的时间一般是在2周到3周可以让它痊愈。那么我们病人很多，多数这你们在秦淮看到的多数都是这两个病人过来治疗。